哎，你的手镯这么好看，肯定是 A 货啦！你看，不像我的，才几百块钱，肯定是 C 货或者 B 货了。是吗？我也不知道嘞。谁告诉你们翡翠的 A、B、C 是对翡翠等级的划分呢？今天来告诉你们什么是翡翠的 A、B、C。翡翠的 A 货通常来讲就是没有经过人工处理的，无论品质如何，即便是再不好看的，只要是纯天然的翡翠，他们都叫 A 货翡翠。所以你就会得到一个结论。一张翡翠 A 货的鉴定证书根本不能完全说你翡翠的价值，它可以是几百，也可以是几百万。翡翠 B 货简单来说就是双洗冲胶翡翠，把品质很差的翡翠先双洗漂白，让翡翠内部的杂质释出，再进行冲胶掩盖粗糙结构和裂痕，达到改善透明度的目的。翡翠 C 货简单来说就是蓝色翡翠，把无色或浅色的翡翠进行化学或者浮躁处理，加入色料改变它本身的颜色。一般来说 B 虾蜥会伴随出现，也就是在同一件翡翠上既双洗漂白冲胶又进行了染色，即便这样的翡翠看起来既水润又好看。大多注入的冲填物和染色剂对人体都是有害的，所以我们还是不要佩戴。有些不良商家把 B 加 C 卖出 A 货的价格。姐妹们，翡翠的 ABC 你们学会了吗？评论区告诉我哦。